如果你出生在以下这些年份、月份或是称，你就运牛的频率相连。1937年、1949年、1961年、1973年、1985年、1997年、2009年、2011年或在1月6日至2月3日之间，或在凌晨1点至3点之间，你都受到牛的能量影响。在2025年，牛受到2颗强大的正能量信星的影响，分别名为三和谐和优雅音。请继续关注，我将向你展示如何在来年最大程度地激活它们。在负面地震动方面，有4颗星星的影响。如果科就fan antikisa是不当然可能会破坏你的进展，而且感谢你的关注，欢迎回来，请从下方链接下载你的免费指南。也是对企业主而言，管理一个能够执行你的远近和年度计划的团队，为他们指明方向，但要学会授权和信任的艺术，与行业内其他领袖建立练习，以保持灵感，并追踪你的抱负和目标。如果可能的话，合作推出一个能让多人受益的项目，但要通过战略规划来主导项目。对于职业发展呢，今年创造一个可以带来外收入你的一个新产品或服务，现在的能量最适合这样做。相信你的神圣想法，他们可能是你祈祷的答案。为了让你的心智和精神做好迎接挑战的准备，请看卡萨 stay 露露的卡苏这些建议，要化解白虎或天库带来的攻击性能量。考虑参加一项运动，帮助你将这种能量转化为对你有益的东西。如果你发现自己陷入情感痛苦或挣扎的地平震动中，考虑寻找一位专业人士倾听，并知道你如何管理压力和情感失衡，这样你就能保持在正确的轨道上，引领一个充满成长和喜悦的年度。如果你想深入了解你的八字命盘或学习2025年母蛇年将如何影响你生活的不同领域，可以大概路博养生并参加2025母蛇年的秘密年度课程。我会在其中探讨风水启动等更多内容，向青青键下方连接。做你想在世界上看到的那道光，保持与我们光明天使社区的联系。我们很快再见，感谢观看。